日，号称台湾最美和声的南方二重唱来到上海举办了自己的演唱会。南方二重唱被誉为台湾最长久的演唱组合，至今已组团22年，并摘得台湾3届金曲奖最佳合唱组合大奖的桂冠。两把简单的吉他加上大南方浑厚的嗓音和小南方温暖细致的和声，在繁忙的生活中传递着满满的正能量。We know.